小小冰箱贴看大千世界，大家好，我是勾硬的郭队。今天啊，我们聊一条路，这条路呢在美国的旧金山。这条路啊不长，但是弯儿特别多，非常难开。那说到这儿呢，大家可能都知道这条路是哪儿啊？九曲花街，没错啊。看我手上这个冰箱贴啊，就是在旧金山买的，上面呢画的就是九曲花街，非常的曲折，短短一条路有8个弯，所以呢叫做九曲。那么九曲花街这个名字啊，在美国官方呢叫做伦巴底街啊，这写着呢，伦巴底街。那么九曲花街这条路呢，确实啊坡度非常陡，它原本呢其实是直线的，但是考虑到这种行车的问题啊，在1923年的时候，就由政府呢把这个路呢改成一个弯曲迂回的这样一个状况啊，用这个长度来换取空间，以减少这种沿线的坡度的大小，并且呢用砖块铺成了路面，用来增加整个路上的这个摩擦力。1923年的事儿了，所以我们看到这个冰箱贴上的很多的车啊，都是非常老式的汽车啊。那么在这段长度不过这400多米的九曲花街上开车呢，真的是非常的不简单啊！我以前去旧金山的时候开过一次，速度特别慢，因为这个难度太高了，所以呢，我们只能是开它的下坡，我们不能从下往上开，只能从上往下开。而且它整个的这个限速呢，被限速到每小时5英里的这样一个时速。那即便是这样呢，也经常会出现一些交通事故，比如有一些特别长的车，拐弯的时候就会卡在那儿动不了，非常的尴尬。因为这条路啊非常的出名，所以在很多的电影里面都会有这条路的出现，就连游戏里面也会有它的这样一个场景。比如我们经常玩的那个 GTA， 就是《侠盗猎车手》里面也有这样一个完全真实的一个场景还原。那我们看到这个冰箱贴上写着最弯曲的一条街，那其实我们说这个九曲花街是不是最弯曲的一个公路啊？还并不是。要说我们中国那24道拐就比这牛多了，是吧？但是说回到旅行啊，我希望就是如果我们去旧金山的话，除了吃吃喝喝，如果我们开车，哪怕是我们步行，我们都可以去体验一下九曲花街带给我们的这样一个视觉上的冲击和乐趣啊，非常好玩的一个地方。